本列车即将抵达台中站，下车时请记得随身携。Like champagne without the bubbles, made it all the way from Stockholm. Wish I could go back and hold the porcelain.
嗨，大家好久不见！这一次是真的好久不见。然后原因是因为我前阵子就是有点找不到一个拍片的节奏。一开始就是很单纯，想要把平常有习惯会拿起相机拍一些片段，然后就想说，那是不是就把这些片段整合起来，变成一支影片，然后跟大家分享。可是拍着拍着就开始觉得，就是我很希望可以拍到好看的画面，然后去到一些比较特别的点，然后就开始觉得有一点压力，所以基本上我还在寻找就是拍片跟生活一个好的平衡，不然我脑袋会有点停不下来。因为好久不见，现在在台中，应该看得出来，就是台中人不太会来的审计新村。今天呢，我只能说一切都是计划赶不上变化。我今天本来，我的打算是要去台南的。我最近开始学习，就是不要被下雨给影响。我之前看了一些电影啊什么的，然后就发现，其实小时候我们也不特别觉得下雨是很烦人的事情。就是如果我们可以接受身体可以被雨水弄湿，然后背的东西不要担心它弄湿的话，那其实下雨天也就只是一个 situation， 它不应该是一个会阻止我们出门或是阻止我们去做我们想做的事情的一个情况。所以所以我本来即便知道下雨，但我还是就是想要照原本的计划去台南，但一切的事情就到今天早上就必须要改变这计划，因为台南宣布停班停课，然后我就想说，那这样子我去的话，也可能很多店没有开，所以我就提前下高铁，我就到台中。那这个影片可能就是带着你们跟我一起在台中过一个 weekend vlog。我等一下呢，想要去秦美术馆，这一趟下来是比较想要让自己放松跟充电，所以就想要走比较随性一点，所以我就会很 random 的在 Google Maps 上面看看有没有想去的店，然后方便到达的，然后我就会去，那就会带着你们一起，所以我们就出发吧。손을 놓지는 못해 울어버리면 현실이 될까봐 참아보지만 같은 공간 속 서로 혼자인 채로 결국 눈을 마주보지 않는 우리 남이 됐겠지. 차라리 미워하면 차라리 미워지기를 미련과 익숙함 사이 그 어딘 걸 쓸쓸함이 정적도 견뎌야만 하겠지. 이별도 사랑의 책임이니까. 그런 말 하지마. 내게도 쉬운 일은 아냐. 빠듯한 현실의 무게가 버겁고 낯설어. 마지막 나의 배려가 어쩐지 상처만 주는 것 같아.
Precisei sair pra poder voltar, ver o tempo bem fechado, pra ver o dia clarear, pra ver o céu no azul do mar. Precisei perder pra poder ganhar, muito tempo bem calado, pra que eu conseguisse falar coisas que alguém vai escutar. Você verá que um sorriso e uma companhia estão fora dos seus requisitos. Um dia você vai olhar pra trás e ver, de tudo que tem pedido. Preciso ter pouco pra saber quando é demais.这好像双胞胎，好好笑。好多不好意思，快了一点。你怎么这么远？哇，今天好多朋友哦！哇，